女孩就是全世界最有魅力的人，这个世界不会因为有阳光而灿烂，而会因为有微笑的女孩而灿烂。反正我是一直这么认为的，到现在为止我40多岁了，我只要看见向我微笑的女孩，我就会魂飞魄散。那么当然顺便说一下，就是同学们，不管 男生还是女生，就是在我们现在的外表跟我们未来的成功是没有太多关系的。当然女生可能年轻的时候因为外表美丽，所以更受了追捧，那么男孩子当然英俊一点也可能更受女孩子追捧，但是这没有用。我常常说过，如果一个女生看上一个男生只是因为他外表英俊而看上他，这叫做好色、好色的女孩一般都没有好结果、那么当然男女有别，一个男生看上一个美丽的女生，这叫做审美。不管男生女生都一样啊，坦率的说，过了30岁以后就没有外表之分了。一个男人只有忘掉自己外表的时候，才是成熟的开始。你稍微想一下，邓小平同志他能想起自己外表吗？我们会想起他的外表吗？我们只觉得他是伟大的人物。那么很简单，所以忘掉自己外表，包括女孩子，未来30岁以后也必然要忘掉自己外表，因为你再也不可能用自己外表去吸引任何人。多少人曾爱慕你年轻时的容颜，可是谁能承受岁月无情的变迁？外表重要，当然像我这副外表，那就在北大是完全没有任何吸引力的，所以我们班的女生也从来不看上我，所以呢很自卑。到了好不容易熬到大学3年级，我写了很多诗歌散文，从来没有发表过啊，不是没寄出去，都寄出去了，没有一首诗歌愿意发表啊。只有好不容易熬到大学3年级，我觉得自己3年级了嘛，大哥哥了，如果自己同班女同学骗不了，去骗骗1年级的小妹妹就可以了啊。没想到我在大学3年级的第一个月，结果有一个晚上跟鲍万一他们一起出去喝点酒，回宿舍睡觉，结果熄灯以后就发现自己吐很多东西，一拉灯一看发现满地鲜血，结果我的同学亲手把脚给我送到医院，医生一查严重传染性肺结核，立刻隔离。当时我就晕过去了，因为我知道肺结核嘛，老病一定要死掉的嘛，对不对？所以就很痛苦，因为林黛玉得的是肺结核嘛，长花女也是得的肺结核，完了俞敏洪也得了肺结核。后来医生说啊，不用那么着急，这个送到医院去慢慢养吧，现在肺结核的养好，所以给我送到了北京山区的一个封闭型的围墙高3米多的这么一个这种病院，像监狱一样的地方，不允许出去，如果你出去了，周围的老百姓会拿棍子来打你的，为什么？因为你们是传染病嘛。所以待了1年，从医院出来以后就完全变了一个人，我走到我们新的宿舍，下一届同学，我往前走一步，我们宿舍5个同学往后退一步，我们都知道我得了传染病。那最后我就只能搬到北大西边一个叫6浪庄农村地区，以教一对农民夫妇的一个8岁的小孩数学语文为交换条件，住他一个非常小的8平米的一个小房子住到了大学毕业。那么大学毕业以后，就大学30年级当然就再也不可能谈恋爱了，因为你得了肺结核怎么谈恋爱？所有女生不知道你的肺结核，你家庭又很贫困，也不会找你。如果我找到一个不知道我的肺结核的女生，包凡毅是一个如此真诚的人，他会跑到这个女生面前说，哎，这个俞敏洪这个同学呢相当不错，但是呢有些事情我还是要告诉你的，出于保护你的目的。所以我就没有办法了，等到大学毕业，我留在了北大工作。留在北大工作也不是因为我成绩好，而是因为那年4六级英语考试迅速开始，就是北大没有任何人教公共英语，就是说缺老师，大家都不愿意留在北大，都跑到新华社啊或者是什么这个外交部去工作去了。结果我们那个系主任就急了，说把最后一名给我留下来，所以我就成了最后一名留下来的。当老师的时候，第一、第二年完全不知道怎么当老师。我在班里有35个同学，顽强班里有35个同学，结果我的同学上着课就跑到顽强班里去听课去了。而且北大有一个优良传统，老师不点名，老师都认为点名是对自己能力不自信的严重表现。但是呢，这个东西在我身上，我很害怕，因为我不会当老师嘛，所以我班里的同学就全跑掉，最后总共班里就剩下3个男生，一个比我长得更加难看，我们4个人在教室里同病相怜，完了所有的女生都跑到王强老师的这个教室里去了，后来我就拼命研究教学方法，去听王强老师的课，后来过了1年半以后，哎，我发现我的讲课水平提高了，我班里的35个同学全部回来了，同时还有增加了20-30个同学，我的班里也增加到了5-60个同学，结果跑到王强班里一看，发现他说教室里还有50-60个同学，后来我不想这些人是怎么来的，后来发现从别的老师教室里跑过来的啊。那么这样的话，我就开始对自己从北大的整整7年的不自信。您是否一直在寻找一个趋势稳定的事业，一个永续赚钱的方式？如您还苦于不知道如何抓住这波商机，接下来会让您的人生发生巨大的变化。当今社会，互联网冲击导致很多传统生意实体店和公司关门倒闭，
随着互联网概念的提出，雨后春笋般出现大批的微商、电商、直销员、资金盘、拆分盘、电子股等鱼龙混杂的理财项目，导致众多创业者没方法、没客户、不会推广、不会讲解、不会管理团队，被拉黑、拒绝、质疑、调侃，产品没销量、收入没保障等等，最终导致失去信心、失败放弃。这些瓶颈到底如何突破？现在不是钱难赚了，而是赚钱的方式变了。如今互联网时代，你是否想过让手机变成我们赚钱的工具？如果你目前很迷茫，找不到赚钱的方向，那么这就是你最佳的事业机会。一部手机，一台电脑，人到哪里，钱就赚到哪里，让你在玩手机的同时可以玩出不错的收入。在这里有人教，有人帮，有人带，没有风险，没有压力。想赚钱加雄伟教练微信7100-28057，7100-28057，真正的精彩在后面等着你。今年的这个自卑、不自信、痛苦，甚至有心理疾病，开始慢慢的开始出现。为什么？我从学生眼中能看到了，他们喜欢我的，或者是尊敬我的眼神，觉得我上课上的不错。尽管下面的学生没有一个女生露出了爱慕的眼神，这是让我比较痛苦的。但是毕竟有自信了，学生喜欢你了，你能感觉出来吗？一个男人一旦有自信了，就知道自己是男人了。我到了25岁，才产生了这么一点感觉，就是发现自己，哎，居然是个男的。真的。一个25岁的男的还没有谈过恋爱，从生理上到心理上全面骗他，这是我深有体会的啊。我在北大校园里背着书包啊，看见任何一个女的我都想扑上去。后来我还真跟踪了，后来被我看上了一个女孩，凭我的审美眼光，我觉得长得不错，所以我就跟踪她。一跟踪跟踪了3个月，这个女生居然没发现我在跟踪她，因为我离她每天都是200多米。后来我发现这个女生一个特点，每天晚上都跑到北大图书馆的老师阅览室去看书。老师阅览室一般只能老师进去，我一看她就是学生，但是反正就进去了。进去有一个规矩，就是书包必须放在靠墙的书架上，不能拿带到里面去，因为里面都是开架阅览。所以她就去一个桌子读书，我就在坐在远远的另外一个阅览桌上，鬼迷心窍的看着她。真的3个月没敢走上前去一步。那个时候的我感情非常的纯洁，胆量非常的小，我以为这件事情就算完了。没想到呢，有一天晚上北大图书馆的灯光突然全部灭掉了。原来是总的保险丝给烧断了，烧断保险丝上的灯就来不了了。完了，大家坐了15分钟，灯还没来，所以大家就开始有火的就点着火，找好书包就走人了。那么我就远远看去，那个女生还坐在那儿，因为我发现她没火啊。我当时满口袋都是发火，又抽烟又喝酒，属于随时准备在北大三角地自焚的那种类型。我一想她就是没火，同时黑夜也给了我勇气和力量，对不对？在黑夜中间，我走到了这个女生的身旁。我想他这个时候就算他打我一耳光，他也搞不清他是谁。我就问我说：“同学是找不到书包吗？”他说：“是。”我说：“我这有火能跟你一起找书包吗？”他说：“可以啊。”结果我们点上火一起找到书包，走出北大图书馆的大门，一聊天发现还是同一个系的，那个系叫做北京大学西方语言文学系，我是学英语的，已经是老师了，他是学德语的，是北大3年级的学生。这是我在北大正经的第一次跟女生开始讲话，所以这一天就变成我终生难忘的日子。1986年3月28号晚上9:35。后来到了第二个礼拜，我觉得我无论如何的去找这个女生，不能就此就完了，这不行啊！所以就厚着脸皮又去找她去了。我说：“同学，我能请你划船吗？”没想到她居然同意了，说：“可以啊。”北大后面有个圆明园，圆明园里有一个湖叫做佛海，佛海风景秀丽，水域辽阔，但是人烟稀少，这是下手的好地方。我们要坐了一条船划到湖中央，结果发现周边连个人影都没有。我想在这种环境下就由不得她了，要不就是答应我，要不就是退下去淹死。后来我们经过交流，他觉得我真的还是挺不错的，因为当时我正在研究美国最著名的剧作家尤金·奥尼尔的戏剧，甚至能把中间的一些段子大部分都背出来。结果他就觉得这个人很有意思。后来他又看到我家里跟着王强老师买了很多黄色的小说，所以他觉得更加有意思。所以过了2-3个月以后就变成了我的女朋友了。后来大学毕业以后就变成了我的老婆，到今天为止。到现在为止还是我的老婆。
后来生活并不像我描述的这么温柔。后来我们结婚以后，后来生活曾经有一段时间陷入非常紧张的阶段，原因是因为就是我太没出息了。我觉得我在北大当老师挺好了，结果呢，你不想进步，我老婆想我进步，而且呢，别人还在进步。本来大家相安无事，都在北大教书挺好，没想到过了一段时间，王强就出国了。我老婆认为王强是个了不起的人物，所以这王强出国应该很正常，但是他也会鼓励我说：“你看王强出国了，好好向他学习，出去啊！”我说：“好，我努力。”结果呢，开始考托福而已。没想到呢，过了两天呢，徐小平就走了。徐小平在我老婆心目中就是跟我差不多的人物。那么徐小平也走了，我老婆就比较混了，说：“哎，别那么没出息的，徐小平都走了。”我说：“好好，我努力。”结果没想到过两天，包万一就走了，而且我包万一在我老婆心目中根本就不是人物的。我老婆就很凶了，你这个窝囊废，你这个杀千刀的，怎么还不赶快走啊？结果我只能拼命联系，我联系错过联系了三年半，结果一事无成，因为没有任何一个美国大学给我奖学金，我当时在北大拿着120块钱人民币工资一个月，根本就不可能自己出学费，所以呢，最后就彻底放弃。放弃以后就没有办法了，所以才背着书包出去赚生活费，到培训部教书。结果教着教着，我就发现这样赚钱太慢了。如果自己办个学校，这样的话更快。我当时的唯一目标就是赶快挣完一笔学费，到国外去追赶这帮家伙。因为你的社会地位的悬殊是让你很难受的。你的社会悬殊不是你跟我的悬殊，而是你周围同学比你一下子厉害，你就会感觉到很难受。我这倒不能比较，但是我现在在这一笔的话就很难受了。所以后来我就只能拼命的去教书。然后后来呢，就自己开了一个新东方学校。后来没想到的是，学校越做越大，不是我到美国去了，而是我到美国去把这帮家伙全部给拉回来了，所以就成了这么一个学校。后来新东方学校办成以后，我的老婆就开始对我非常温柔了。结果老婆跟我这段经历了温柔、强悍到温柔的过程。后来我发现，女人的温柔跟女人一点关系都没有，完全跟男人相关。朋友们啊，只要是啊，任何一个男孩子，以后你娶了老婆，如果发现老婆很强悍，你就问问自己，是我没出息，还是老婆太厉害了？一般来说都是男人没出息，导致老婆太厉害啊。所以大家要努力。任何一个女人找一个男人，都是希望找一个坚强的肩膀靠一靠，有一个宽阔的胸怀，听一听，看一看，这才是真正的女人的心愿。我知道啊，尽管女人也应该独立，我始终鼓励男女必须独立，因为有的女孩子天天想找白马王子靠一靠，但这也不现实。为什么呢？如果一个女人老是靠在男人身上，男女都不能往前走。大家知道，世界上最美丽的风景就是两个人手拉手，用自己的脚搀扶着往前走的景象。朋友们，在我们生命中，啊，每一个人都能获得成功。最后，我给大家背一段英文，叫做 "Born to Win"， 啊，叫做 "Each human being is born as something new, as something never existed in this world. Each."is born with the capacity to win at life. Each person has his own unique way of seeing, hearing, touching, tasting, and listening. Each has his or her own unique potentials, capabilities, and limitations. Each can be a significant, thinking, aware, and a creative being, a productive person, a winner. 这句话的意思是，每一个人出生的时候都是一个新鲜的东西，每一个人出生都会与众不同，每一个人都有在生活中取得自己作为赢者的地位的能力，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观测世界的能力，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才能，也有自己独特的局限。但是不管怎么样，每一个人都能成为一个重要的、有思考能力的、有创造力的存在。每一个人都会是一个有创造力的人物，是一个赢家。我们每一个人，朋友们，在生活中都会 become a winner。你只要坚持努力、坚持不懈、保持良好的心态，最后你就能够取得成功。由于时间关系，今天我就只能讲这么多，下次有机会再来。谢谢大家，谢谢。好吗？好 ，Later。王强老师，大家您非常期待了。那个鲍老师呢？鲍文义，鲍老师，刚才有两个女生把鲍老师当做王老师了。啊，我唱一首歌，我唱一首歌叫《留学生涯》，是我在新东方的这个就是说新东方第二校歌《留学生涯》。这个我刚才讲过，我在新东方的第二职业是第一职业是咨询，第二职业是卖唱。这个我在1988年在美国华盛顿首都打工，这个又老一方面读书一方面洗碗，你知道？
叫做 part time 读书 ，full time 洗碗，成了华盛顿最著名的 professional dishwasher。这个那时候洗着洗着也觉得自己委屈，北大老师对不对？一个音乐家知识分子干嘛来洗碗？但是呢，我洗着洗着也想到，再怎么洗也是在美国洗，对吧？于老师也洗碗，但是在北京洗啊，洗的话他太太经常打他。OK， 这个歌就是有一些英文单词 ，PhD Chinatown， 这个 Playboy， 那个 Playboy 是什么意思啊？这个然后这个 Hungry Happy， 这个一些英文单词中间加速。OK， 我唱，大家不要鼓掌，因为古典音乐演奏中间是不应该鼓掌的，对吧？我们听莫扎特、贝多芬、徐小平都不应该鼓掌。西方月亮升起来，和家乡的一样远。读了一天 PhD， 却要去 China Town 洗碗。大黑工不浪漫，没有钱更困难。留学出国，前途渺茫，后路一段。岁月来去匆匆忙乱，青春已无再无短暂。山穷水尽已无路，错过好像是阳关。两只皮箱一个梦，雄心壮志离家园，谁知留学的辛酸。越穷越爱做预算，怎么做也不周转。要付房租，要付学费，要买本 Playboy 温暖。我买过很多 Playboy， 但是我从来没读过，都寄给于老师了。等一下，想温柔在长安，有爱情无团圆，奋斗一生海角天涯都孤单。中国这才发护照探亲，外国全部给你杀入境，再苦再累不要紧，夫妻分居怎么行？说是国内不 happy， 出国却更 hungry， 没有选择的生存。买了一辆旧汽车，早上想起回家，告诉朋友，告诉爹妈，这是辆丰田 Toyota， Toyota， 尼桑宏达，日本车遍天下，中华民族，难道你就不如人家？地球人热夜夜旋转，中国你分分秒秒追赶，十年一觉出国梦，梦里常回旧家园，老父老母天天望，心中姑娘夜夜盼，故乡是最美最甜。